午后，黎笑和洛雨吃完饭，就让他回公司，自己则驱车回了实验室。刚走进实验楼，商誉的电话就打了进来。怎么不在家好好休息？本来也没什么大事，休息一上午就够了。最近交流会就要开始了，大家都很忙。我前段时间刚请过假，总不好让同事次次迁就我。等我忙完这几天，我再陪你。有事记得打电话。收了线，黎笑低头看着手机，嘴角挂着若有似无的淡笑。关明晨兄妹恰好从楼上走了下来。吃完药了？关明玉点了点头，似乎很虚弱。黎小姐，我把我妹送回宿舍，就继续去训练。期待你的表现。正如黎俏所说，接下来四五天，他一直在实验室忙碌着交流会的准备工作。这天，黎俏在深夜11点，拖着疲惫的身躯走出了实验室，连针并肩走在他的身侧。小黎，你看这个。你拍的。屏幕上是一张照片，黑色奔驰车停在一处巷口，副驾驶有个圆润的身影推门下车，下车的人是关明玉，商琼英的奔驰轿车。前几天我去了趟老街区见个同学，本来没注意到他，可是那辆车在路边走走停停，我多看了几眼，后来无意中看到了关明玉，我当时很意外，所以就拍了张照片。小李，我记得之前你说过他家境困难，和哥哥关明晨相依为命，怎么现在会……这大概就是人性吧。小李，要不要问问他？没必要问，他如果想说早就说了。那就这么放任他欺骗我们？那也不至于，反正总会有结果。相比连真的担忧，黎笑自始至终都没有太大的波动，谈不上失望，因为他也不曾对关明玉有过任何期望。之所以会把他带到实验室来，也只因他的病症可以用来研究，没有期望又何来欺骗。进了宿舍楼，黎笑和连真互道晚安，便各自回了房间。黎笑满身疲惫，匆匆洗了澡就睡下了。